哎，我倒真挺好奇，今天下课约了谁啊？天阁投资的秦总，很难约的。秦总？哦，江湖一盏灯，连他秘书平时都不知道他在哪儿。这个外号倒是挺贴切。还不行车呢。哎，我觉得这秦总倒挺适合给你们天阁投资的。我记得他有一个十七岁的女儿，是个动漫迷。 这不刚从纽约念书回来吗？放暑假，那可是他的心肝宝贝儿啊！我记得之前，因为他女儿常去一家动漫主题的咖啡厅，他爸就直接偷偷给她买下来了。那个咖啡厅在哪？倒是离你家不远，我一会儿给你发一个位置吧。谢谢啊，那我走了，拜拜。 一分三十五，拜拜 <bye>。那么久、啊 <coughs>，你在等我吗？没有，我在喂流浪猫。哪有流浪猫？我怎么没看见？哦，一只没良心流浪猫，喂完就跑了。哎，那有一只，嗯、那。 我说是你这只，啊、外表冷漠，内心温暖，明明很想关注，却要摆出一副疏远的样子。来，哎,哎，危险地带，咱们得保持安全距离。嗯，何以让你干什么？没什么。那你为什么在车上待了一分三十五秒你才下车？妈，还说不是故意在等我？他带你吃了什么？给你送花了吗？给你送礼物了吗？如果你送礼物，现在交出来，我也不会。 不会生气的他就是要惹你生气才约的我，你能不能别这么幼稚让他得逞啊？啊，对了，你今天和秦总谈的怎么样？人没等着又飞了，啊，江湖一盏灯的名号果然名不虚传。我觉得我们不能这么被动的继续等待了。嗯，我觉得是时候应该帮他们找找这个任性的老板了。嗯，先回去吧。 哎，<喂>我到底哪儿见不得人了、啊？你哪儿都太好了，所以我才把你藏起来呀、啊。 怎么还不睡啊？你不是也没睡吗？我呢，刚刚修改完项目书。我睡不着。你呀、啊，就是白天咖啡喝多了，在咖啡馆待久了。你听我的，明天呢，不要再守株待兔了。哎，我现在都开始怀疑何玉给的情报失误了。我觉得你倒不会，因为最近呢，漫展也多。是吧？ 我说我这两天怎么老扑空呢？哎，夏总，我有个问题想问你，这个秦总的行踪飘忽不定的，看着不大靠谱啊，你为什么在那么多投资人里面选了他呢？ 我最近呢分析过秦总的一些投资项目，他投资了两部国产大电影，还有一个网游，还有一个手游。那这些项目里面呢，都不是一些大公司，但都是一些精品、的好项目。那就说明呢，这个秦总他不是想赚快钱，说明呢他给团队足够的自由、公司底薪，这一点我觉得非常难得。嗯，听你这么说，看来我要全力以赴帮你找到他了。你还记得我跟你说过一句话吗？嗯。 把你的手给我。你呢？只要做到，牵着我的手，站在我身边就好了。一起被蚊子咬。